喂，悠悠。喂，七姐,姐，你到哪儿了？我叫赤羽，这是我第二次来到地球。啊、此番前来，只为弥补三千年前我曾犯下的错误，希望。 如今的你身在何处、啊？哎、啊，七姐，出什么事了？七姐，人呢？刚才我好像撞到人了。 脱身以逃，罪加一等。你谁啊？诸于城内街巷，无故走车马者，吃五十；已故杀人者，流放三千里。什么？我还飞飞流直下三千尺，疑是银河落九天呢。我说姑娘。 过期了，这防狼喷雾不靠谱啊！你你你干嘛？我告诉你、啊，我报警了、啊！你你别过来！哎哎，怎么突然就晕倒了？ 这荒郊野岭的，我要不是怕出事儿，我真就把你扔这儿了你、哎哎哎嗯啊。果然，时为紧急，不可再是此地之物。 姐，他醒了，我看见了。姐，你怎么有这种装备呀、啊？也不知道那个倒霉催送的生灵，我可没用过，今天第一次用。这里究竟是何处？ 二位为何将我束缚？完了，姐，他怎么这么说话呀？你是不是把他撞傻了？看他那身行头，肯定是从哪个剧组跑出来的群演。我与二位无冤无仇，为何一再加害于我？如今又阻我前行。我还要问你呢，怎么从天而降，突然撞到我的车上？你说你到底是自杀，还是碰瓷儿，还是另有图谋？ 敢问二位姑娘，现在是何时？下午四点整。四点是何时？啊！既然二位不肯告知，在下只能离去了。啊！你要你要走啊？你确定你没脑疼或者不舒服，对不对？是你自己要走的。敢问姑娘，可否先将在下的镣铐解开？哦。 我绑你是因为自卫，还有这个喷雾。<coughs> <coughs> 在下的姓药，姓药，什么性药？我哪知道的？我的性药到底在哪？我哪知道你的性药,药在哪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唯女子与小人难养也。啊！哦，我的药有用。我过来。我的药。多有得罪，敢问大门在何处？<laughs> 在那边。多谢。 左边的圆角，往左拧。多谢姑娘。啊